起。抱歉啊，没看住孩子。没关系。我发现陈思思很多社交媒体上的照片都是模仿你的。刚刚在想什么？许律师，幸好你刚才眼疾手快，不然我差点就露馅了。表现还不错。我的演技，是不是能上8点档啊？够糊弄外行的。意思他是内行，那我这演技在他面前，郑辉，一会儿你送一下阮小姐，记得把录音备份给她留律。好。许律师，你不回律所吗？对，我要去机场了。你是现在就要飞回美国啊？嗯。那你这一次是专程为了我的案子飞回来的？在阮小姐眼里，我是这么闲的人吗？还是多谢许律师今天陪我来取证了。你工作这么忙，多注意身体。开车注意安全啊！学姐，刚才是我情绪失控了，说了很多违心话。其实我没做那些事儿的。你还在南湖附近吗？这是反应过来被录音了，来找补了吧？不方便，还是之后法庭见吧。Come in. Hello? Hello, Mr. Shu. It's for you. Flowers for me. It's the flowers that you bought. And don't worry, the payment has already been made. Can I help you move in? Sorry? No. Oh, what's the problem? I just really don't need them. And do me a favor, I sort them out. No need? Thank you. Okay, okay. Bye. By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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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ye. 主人来电话了。喂？给你地址不是为了让你给我家里塞满东西的，什么东西啊？一盆非常丑的花。啊，哎，丑吗？那花是阮玉特地买来感谢你的。我想来想去，给你房间里添点生机，不是也挺好的吗？而且 Sir, excuse me, sir. I'm sorry. Can you bring the flowers back to me? Why? Thank you. Okay, no why. Bye, bye. Bye. 许怀总帮你这么大一个忙，你没好好表示表示？当然表示啦。你看，我送了他花，刚牵手。果然啊，写言情小说的人就是会玩浪漫。送的什么？
是卡布奇诺还是蓝色妖姬？哦，卡罗拉也不错。长寿花，既能清热解毒，又能安神醒脑，还有助于睡眠。它经常国内国外的来回飞，就有助于它倒时差，很适合它。走实用路线啊，也未尝不可。那是只送了他一个人吗？来，慢点啊，猫哥，慢点，没事没事，这不重的。放哪儿，猫哥？放那儿。行，往这个角落放那个角落上。好，那之前那个呢？谢谢。客气了，许律师。其他的资料我已经在整理了，到时候还要再麻烦你了。不用这么客气。嗯。谢谢姚丽蓉让我去趟公司，不知道又要发什么疯。感谢委托人阮小姐送的发财树。你刚在电话里说，而且什么？哦，我是说阮玉给整个律所都送了，也不好少你那一份嘛。解约？您的意思，我们现在要跟温香的新书解约？你知道这些日子有多少网友到我们的官博底下骂吗？说我们要出版抄袭的作品，不要脸。抄袭这件事，我们不是已经解释清楚了吗？写诗人本人出面澄清，剩下全都是苏成他的带节奏，他的污蔑温香。舆论爆炸的时候，真相还重要吗？当然重要啊！真相不重要，要法律做什么？这些舆论都是苏成恶意挑起来的，温香已经在起诉他了，网友马上就会知道真相。反正我明确的告诉你，3天之内，如果这场抄袭风波还不平息，我们就要终止和温香的一切出版合作。现在跟温香解约，就相当于站边苏成，这会给温香带来适可而止。我知道，你和他是同学，所以你向着他，但是你要搞清楚，给你开工资的是李文，不是温香。您要非说工资的话，当初我刚进立文的时候，公司什么资源都没给我。我看中的作者，但凡有一点起色，就会被别的编辑挖走。是温香，他把大家都看好的小说给我做，100%的信任我。他除了是我的朋友，我的同学，他更是我事业上最好的伙伴。如果没有他，我在这行早就混不下去了。如果我没记错的话，您做到这个位置，应该也有温香的功劳吧？像现在这么黑白不分、过河拆桥，以后谁还敢跟我们合作？沈明英，你最好谨言慎行一点，别让人当靶子。如果当靶子能挡在温香前面，这个靶子我当定了。
录音证据在法庭上只能作为辅证，但之前的反调色盘对比可以证明小说的独创性表达。把这项工作继续。徐律师，第13章我没有别的问题了，晚上我再整理一下。抱歉，我接个电话。哦。喂，在家。不排除是被告实施的报复行为。SG 的高层应该都最清楚，被告是有能力对炸弹实施远程操控的。那是警察的事情。好，那你们处理吧。抱歉啊。徐律师，你那边是不是太晚了？咖啡又白喝了？你刚刚说什么？哦，我是说你那太晚了，我们还方便继续谈吗？行吧。那就第14章。那就第14章，第3段。他原本并不喜欢毛茸茸的动物，直到那天路过艺术馆，看见他在草丛里投喂一只流浪猫。阳光、微风、青草地、猫，还有他，这些所有构成了一幅温柔到极致的画面，投落在他心间。从此后，如同爱屋及乌一般，他开始学着他的样子，去和学校里的每只猫说嗨，却始终没能对他说出那声嗨。许怀颂本来就喜欢猫，我为了粉红泡泡瞎改什么呢？这2句话还真是撞得一字不差。许律师，你有什么想法吗？我觉得还是会有一些细微的差别。你塑造的人物心理是爱屋及乌，那对方并不是。啊？哦，我知道了。写诗人的男主是早就知道女主要路过艺术馆，刻意表现了这一出的，所以他不是什么爱屋及乌。是我先入为主了，我忘了他把男主改编成心机男了。心机是贬义词吧？不是，许律师，你别又误会我对这个男主有意见。我很理智、很冷静的在分析的。心机也算是个中性词吧。往好的说，说明这个男主很聪明嘛。
你这咖啡烫不烫啊？你快给它擦擦吧，徐律师。不烫。徐律师，他多大了呀？有没有打完疫苗？他现在能洗澡了吗？疫苗都打过了，大概6个月左右。哦，行，那你还是帮他洗洗吧。这小猫咪舔到了残留的咖啡，可能会有危险的。案子我们可以等会儿再聊。怎么洗？你不会？这不是你的猫吗？那是谁寄养在他这的？怎么洗？你需要给它准备猫浴液，吸水毛巾，最好还有烘干机。然后把小猫放在澡盆或者洗脸池洗都行。需要用38到40度的温水。你要等等。我现在要做什么？你先把水温调一下，等会儿别用花洒直接淋它。然后呢，先把水放到澡盆，水位一定要稍微浅一点。它可能有点害怕，你动作稍微轻柔一点。现在应该怎么做？你可以左手捏住它的脖子，下手不要太重啊。然后呢？然后右手沾水，慢慢把它的脖子以下打湿，就可以给它上浴液了。你注意一下水，别呛着它。洗好了。哦，好，徐律师，那你拿那个吸水毛巾给它擦一擦，再给它送到烘干箱里面，擦的时候轻一点，然后烘干机的声音也调小一些。
许律师，我还在这呢。哦，我吗？我要洗澡。许律师，那你帮我搬，不是，你把电脑搬出去呗。你不会光是你啊？哦，对，天哪，裸男！哇！许怀颂，干嘛？你干嘛？什么情况？从人招来，快！我招来什么呀？他家猫把咖啡溅了他一身，他又不会给猫洗澡，他又溅了一身水的，就是你刚才看到的场景了。哎呦！哎，不对，有疑点。什么疑点？首先，他养猫；其次，他养猫不会给猫洗澡，所以会给猫洗澡的人是谁？你是说，他家里还有别人？他有女朋友？也可能他平时就是带猫去宠物店洗了。不过你说这种情况也是有可能的。确实，他家明明有烘干机，家里应该是有人给猫洗澡的。再说了，他也老大不小了，人又那么优秀，没有女朋友才不正常吧？哦，对，有这个事儿我忘说了。好消息，你们网站官微可发声明了啊！说经过调查确认，写诗人承认自己不是原创，苏成对你的指控又没有证据，所以最终确认您就是清清白白的原创作者。我声明发给你了，你看看。刚刚都没注意。两位律师，这是千和网发的调查声明，能否在法庭上作为辅助证据？你是没看见我们主编那个嘴脸，昨天还在那儿一通突输出，跟个机关枪似的。结果今天呢，看到声明，态度180度大转变，变脸那个快呀！果然，能屈能伸的人才能做到那个位置。你又跟你主编吵架了？没有啊，我是据理力争，他无能狂怒罢了。辛苦姐妹为我挡子弹。没关系，你请我吃饭就好了。请你吃好多。好的。有了这个调查声明，诉讼的胜算会更大。不过陈思思被网站当众打了脸，估计又要安排水军带节奏了。小问题，既然捂不住别人的嘴，那我们就自己闭上眼啊，眼不见为净。还真是。是刚在眼前遮住了脸，就被刘律师给揭开了。这波是2换1啊！放弃了写诗人，打了苏成脸，就为保一个温香，可真舍得。谁更赚钱就保谁呗。不过要我说啊，温香这成绩也就是运气好，明明苏成写的更好。这个社会需要正义的发生，我还是无条件支持苏成。你很闲，还好啊。那就拿去重写。你这律师声明力度不够。我不要面子的嘛。声明机会只有一次，如果不能一针见血，就等于一败涂地。是当事人的权益重要，还是你的面子重要？你行你来。刘律师，这回没开玩笑，你这工作真不够到位。哎呀，是写的匆忙了点儿，一堆案子忙昏头了。刚才那些截图也忘过脑了。录音证据已经固定，可以跟被告正面开战。刚才的网站声明只是第一步，出现舆论反弹是正常现象，不用在意。后续还会发布律师声明，
今天之内会彻底扭转舆论风向。这刘律师确实不太行啊，神经是够粗的。论靠谱，还得是许怀颂许律师，但是他好像是名草有主了，给你发消息这语气也太官方了。那我也再官方一点吧。好的，许律师，你和刘律师都辛苦了。收到。你记不记得以前你每次连载的时候，都有人来阴阳怪气，说苏城的文比你的好看多了。当时你还不以为意啊，说什么萝卜青菜各有所爱，说读者有选择和评论的自由。你现在看呢，那根本就不是真读者，那肯定是陈思的小号在那自导自演呢。是有可能。你说啊，你大学的时候到底怎么得罪他了，让他这么多年就死咬着你，给你添堵？我要是知道就好喽。你抢到奖学金了？抢到推荐名额？你该不会是抢他男人？也不对，你母胎单身没有男人。艾米，你说这事儿会不会跟李时灿有关呀？听他那天在商场提起李时灿的语气，好像是对他有意思啊。哦，不会他又针对你又模仿你，是把你当情敌了？我对李时灿又没那意思，他这种情况应该叫做假想敌。哦，精准。这么说，陈思思那天确实还特意提了一嘴咱们仨的文艺部的事儿，夹枪带棒。但这都过去多少年了，不至于记挂到现在吧？就是说呀，咱们跟他都800年没见了，人家现在是当红流量炸子鸡。大家好，我是李时灿，非常感谢大家今天来我的直播间。直播刚开始啊，就发现我们的观看人数已经破100万了。看来我们今天的福利啊，对大家很有吸引力。没错，我们今天呢，就是要给我们的灿星们发福利，跟时灿玩一场真心话大冒险。李时灿当了大明星也没什么架子啊，还跟粉丝玩真心话大冒险呢。既然大家想看，那我们今天就一起玩吧。好，那你敢不敢接受挑战呢？当然。这律师声明才刚发出去，营销号的道歉声明就来了。之前被陈思思买通那些水军也都熄火歇菜了。许怀颂有点东西啊。我们主编今天还跟我说呢，说你现在形象好，让我催你赶紧更新，抓住这波热度。正话反话都让他说。吃吧吃吧。规则如下，就是大家可以在评论区发出你希望时灿做的事情。如果被选中的话，时灿不仅会完成你的指定动作，而且还会附赠签名照1张。好，我们来看一下啊，这位叫做诗情画意的粉丝说，时灿的幸运数字是7，能不能给通讯录里的第7个联系人拨电话，说出后天早上老地方见8个字？哇，这个要求够狠的。那既然是灿星提的要求，我们的时灿应该不会拒绝吧？肯定不会出错。是啊，谁有你那么机灵啊？嘿嘿。
我啊，应该不是吧？你这个电话显示也不是他名字，而且阮怎么都不可能通讯录第7啊。嗯，对啊。哎，你接不就知道了。喂，喂，还住在之前的地方吗？嗯，我刚从国外回来，想找你叙叙旧。那我们后天早上老地方见。好。那回见，拜。这也太巧了吧！什么叫打瞌睡有人递枕头？你就见面啊，你问他参差的事儿啊？哎呀，这评论区都炸了。怎么是个声音这么好听的妹子？灿灿，你们不可以老地方见啊！刚才是谁出的题？出来我们一块好好疼疼你。你们啊，就会给我找事情。等下播以后呢，记得提醒我去跟人家道个歉，不然到时候把人家割了，就不好了。还是跟当年一样嘴巴甜，3-2句话就迂回澄清了，不会赴约，哄好这么多粉丝，真厉害。那他的意思就只是玩游戏，没打算约你啊？行，哎，那到时候他给你打电话的时候，你问问他参差的事。这不太好吧？我跟他都这么长时间不联系了，上来就问这种事情也怪尴尬的。而且他也不知道我的笔名，肯定也不了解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儿。那今天就辛苦各位老师了，辛苦了，辛苦了，辛苦啦！各位，13给大家准备了奶茶，在外边的休息区啊。今天辛苦大家了，谢谢谢谢。小飞带一下，好。老师们这边请，我带你们去领啊。辛苦了。13，你抓紧时间休息一下，大概15分钟，然后换套衣服，跟我去下一个商务展。好。哎，结束了？别提了，累死了。小姐，这是给您的。我。13，非常完美。谢谢。什么情况啊？晶晶不是在吗？怎么部长跟我说他有事出去了，换我去送花？部长八卦嘛。啊？之前有次你不在，他就开玩笑说过，你和李时灿，一个幕后的金牌编剧，一个台前的男主角，正好内部消化一下。
才你看李时灿啊，看的眼睛都直，他肯定想撮合你。不是，我刚才好了，跟亲闺蜜就不用解释了。我能不知道吗？景是旧时景，人非眼前人。你刚才哪儿看的是李时灿啊？是触景生情，又想起徐某人了吧？是你的男主角吧？据说苏城是温香3次元里的学妹，因为现实纠纷才处处针对她，蹲个真相，艾特温香。我就说，之前写诗人都澄清明白，也道歉了，苏城这个第三方怎么还上蹿下跳的泼温香脏水？原来是3次元纠纷。细思极恐。哎，苏城哪个学校的？求神吧。怎么还人肉上了呀？别被当枪使了，看不出这波操作是专业的公关团队吗？温香背后有人呢。网络是网络弊，我才不会做这种事呢。哎，风向变得这么快，没有人觉得有猫腻吗？许律师，你看微博了吗？刘律师，你看微博了吗？看了。这事儿是律所做的吗？啊，不是啊。那会是谁？不清楚，但这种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的做法，不是我们的解决方式。不过，被告确实可能以为这事儿是咱们做的。学姐，我没想到你是这种人。既然这样，就别怪我不客气了，咱们比比谁更下作吧。你对我客气过吗？曝光的事儿不是我和我律师做的。不排除是被告实施的报复行为。SG 的高层应该都最清楚，被告是有能力对炸弹实施远程操控的。国内的治安环境这么好，陈思思就算想报复，应该也搞不了什么大动作吧。一个不可思议的传奇 ，SG 因莫须有的侵权事件遭到同行起诉，受丑闻波及，股价暴跌，面临严重的经济危机。许英作为加州律师界颇有名望的律师，接手了这个案子，却在开庭前2天突发脑梗，抢救过来后被诊断为脑血管性痴呆。Sue is currently unconscious. What should we do about our case? Huh? This is the most critical time, and someone needs to take responsibility. You understand? If no one is responsible, I will sue your firm. Just bear with me. I don't want to bear with you. Mr. Robinson, now I'm on it. 最后，许英的儿子许怀颂站了出来，称自己之前跟随父亲学习，从头到尾接触了整个案子，可以来负责。案子再拖下去，股市情况将持续恶化。董事会在最后关头选择了许怀颂，没抱太大希望，毕竟林正焕军师是大忌。但结果是 ，SG 胜诉了，
许还送凭一己之力，帮助 SG 起死回生。I think we have to talk about the performance. Yeah, I think it's a good idea. Let's talk about performance. So what kind of ideas do you have, guys? 老公，你在家吗？啊？阮玉。对，我已经快到家了。啊，好。什么？你在路口接我？好，我还有5分钟就到。那边人跟踪了。别怕，往人多和亮的地方走。告诉他我正在向你这边过来。我已经朝你走过来了。哎，我快到了。那个，没事了，许律师，我已经到家了。刚才可能是我想多了吧。没事就好。那你好好休息。网上那些信息，我已经在处理了。老公，你在家吗？哦，那个，不好意思啊，刚刚的电话我本来是想打给朋友的，不小心拨给你了。怎么了？徐律师，我家楼下停了一辆黑色的面包车，刚才在楼下的时候还没有呢。能看到车牌号吗？看不太清，但是看起来很适合绑人的样子。这种情况一般不会是你想象的不法分子，就算是，对方也不可能直接硬闯。你现在要做的是2件事：第一，把定位和小区物业或者是保安室的电话发给我；第二，拿上你的手机去确认门禁。好。
发给你了。嘘，先不要出声。如果你看见可疑人员，但对方还没开始动作的话，那就先别反锁门，退到离门远一点的地方，打开鸣笛，大声叫我的名字，就说你在洗衣服，让我去开门。听明白了吗？明白。如果我喊完，对方还没有离开的话，赶快去反锁门，立刻打报警电话。怎么了？喂。你在家吗？是我，李十灿。十灿，你怎么来了？我们不是说好了要约在老地方见面吗？你不是因为直播才给我打电话的吗？你知道我在直播啊？嗯，那天跟明英在家没什么事儿，就看了一下你的直播。你们还挺关心我的，方便我先进去吗？外面我怕。方便方便，快进来。啊，十灿，我家没有男士拖鞋，你穿鞋进就好。还没男朋友啊？你进娱乐圈之前没这么八卦。坐吧。哦，好。嗯。那我可以可以。别人的八卦呢，我确实是左耳进右耳出，但你不一样。你是我最铁的学姐，还知道是学姐啊？刚才也不知道叫一声。我的错。这个呢是我给你的赔罪。我路过的时候啊，看到，就顺便给你带了一杯。这不是大学城那家奶茶吗？这家店还开着呢。嗯。给，谢谢。双豆牛乳茶，全糖去茶底，牛乳换成豆奶，只要红豆不要绿豆。哦，我之前给学姐学长跑腿的时候，备忘录还在，只是对应的人名没有了。还好没有记错，不然就罪上加罪了。你有心了，但是我家没有什么能招待你的，我给你倒杯温水吧。好啊，温水就可以了。嗯，我最近养嗓子，少喝饮料。好，你等会儿。来，谢谢。对了，石灿，楼下那辆车是你的吗？哦，是我的车，有些邋遢。从苏市过来的时候下雨了，过来路上见脏了。你还特意从苏市过来啊？你直接跟我说你是做游戏就好了呀。当然不是因为做游戏，我本来就想找你，刚好因为做直播就顺带打给你了。有个事情，我不亲自跟你赔罪，我过意不去。石灿，你稍等一下，我有个事儿处理一下。好。徐律师，实在不好意思啊，刚才我手机没电了，所以没来得及给你报平安，抱歉。是我朋友来家里了。
你刚才哪儿看的是李时灿？是触景生情，又想起徐某人了吧？许律师。哦，你好。不好意思啊。不用跟我报平安，直接跟警察报吧。警察？他是你的代理律师。啊，对。我接个电话。喂。灿哥，我在楼下被警察抓了，你快来救我呀！二位稍等一下啊，谢谢。那我们去那儿等着吧。嗯。实在不好意思啊，石灿，是我想多了，还连累你跟你朋友来接受调查，抱歉啊。该说抱歉的人是我，是我没有处理好和岑思思的关系。我听岑思思说，你们是发小啊？我一个苏市人，他一个杭市人，怎么可能是发小？当年他爸爸来苏市做生意，他呢就跟着转学过来了。我们当了2年的同学，大学又是同校。他或许觉得这样就算是半个发小啊。然后这些年呢，他对我有那个意思。我有个微博小号，关注了你温香的账号，他顺藤摸瓜找到了你，可能就误会了。那你怎么知道我是温香？哦，大学的时候你找我修过电脑，还记得吗？你的有一个文件名上的笔名，我记住了，就悄悄的关注了。这么多年，你倒藏挺深的。哎，我寻思你们搞创作的都喜欢网络呢和现实都分开，不然跟在网上裸奔有什么区别？哦，不过你放心，我呢平时不会窥屏的，不然我也不会回国了才知道这件事情。我要是早知道了，早就处理了。微博上有人帮我删评论，还有人曝光岑思思的信息，是你的公关团队做的吗？我只让团队控评，信息曝光这件事情，我不清楚。会不会是网友自发的？这样吗？总之，我给你惹的麻烦，我会负责清理干净。舆论现在也平息了，你只要好好打官司，剩下的交给我。不用了，这件事情本来也不怪你，而且你现在那么忙，别费心这些事儿了。我这边有律师会帮我的。对了，我看你那个律师声明上的落款是志坤，许律师是志坤的律师吗？对。他靠谱吗？放心，他很专业，也很有经验。哦。终于找到你了，徐某人。但你好像也找到他了。
你找到你的花泽类了吗？许律师，今天的事情真是对不起，叫你白操心了。许律师，你看过文档了吗？啊，还真的一条都不会啊。不过也是，任谁被这么戏弄了一通，还报了警，都不高兴吧？再说，他本来也是个大忙人。还是说他根本就没看到啊？许律师，你这2天是不是有点忙？什么时候会有空继续和我谈案子？10分钟后。啊，那我去开电脑。不用，10分钟后，你家楼下。不用这么急。不好意思，许律师，让你久等了。因为个乌龙事件，金贵的许律师2天都没回我一个标点符号，我哪敢让您这尊大佛多等我1秒钟啊！上车，去律所。嗯。许律师，你怎么到我家附近来了？从机场到律所，经过。机场到律所，经过这儿。啊，谢谢你接上我。喂，哦，张姐。哦，好，我知道了。许律，张姐在工地办案临时出了点岔子，我可能得过去一趟。那等你忙完，把我的行李送到公寓。哎，好。要不打个车？要去我家谈吗？要是不方便的话，就下次。我先回公司。方便，这边请。小心台阶。
家就生了你2天气，你看你谄媚成什么样？完了。怎么了？没什么，许律师，请你稍微等一下。哦。许律师，请进。不好意思啊，我家没有男士拖鞋，你直接穿鞋进就行了。那是我之前视频做的地方。是我朋友来家里了。许律师，你要不要喝点什么？咖啡就好。速溶的可以吗？行，那你稍坐一下。刚才只想着别让大佛白跑一趟，忘了时差，应该让他回去睡觉的。每一次靠近你，谁虚梦，谁故意，怕被你看穿，又担心你不懂心思的隐秘，是字不答应，是言外之意，怎么我连呼吸都好像被心事拥挤。喜欢你是我专属的记忆，把沉默当伏笔，写在我心里。或许某一天不再猜测所有的谜题，终会等到你迟来的欢喜。我不敢太轻易，让心动都表
好意思啊，睡着了。嗯。喂。啊，刚睡着了。还没吃。挂了。徐律师，你还没吃饭啊？那要不要先去吃点儿？太热了。那要不点个外卖吧？哦，你不吃外卖？要不我给你做点儿，家里有吃的，你看看能不能凑合一下。不麻烦的话。不麻烦，你来厨房看看有没有什么想吃的。凑凑食材的话，可以做三明治或者意面，你看看想吃点什么？这个吧。看来你的胃还没有完全消化。想吃什么做法？炸吧。那你先去客厅坐会儿。水墨年糕不太适合炸呀，他应该是想吃苏式的猪油年糕吧？徐律师，我换成了苏式的猪油年糕，你在国外应该不常能吃到吧？谢谢。你怎么知道我是苏式人？哦，我了解过，网上有关于你的报道。你了解我做什么？就是对代理律师的基本了解吗？我也知道刘律师是杭市人。徐律师，你快趁热吃吧。好。吃的这么斯文，是好吃还是不好吃啊？你要吃？我不吃。徐律师，你吃吧，我先去洗碗。胃口倒是不斯文，看来今天炸得很成功。徐律师，你吃饱了？哦，我还没看。你这几天很忙吗？也没看微信。哦，原来不是故意不回消息，我就说嘛，不至于这么小肚鸡肠。喂，怎么了？哦，
猫罐头我放在厨房下层的橱柜里吧？对。那你看着办吧。首先，他养猫；其次，他养猫不会给猫洗澡，所以会给猫洗澡的是。你是说，他家里还有别人？他有女朋友？也可能他平时就是带猫去宠物店洗了。不过你说这种情况也是有可能的。任玉，我需要睡一会儿。徐律师，你在这儿睡吗？要不还……这么快就睡着了？律师真是个高耗能的职业。Worries fly away. You know I'll always be by your side. Destiny has perfectly aligned. Leave my heart to you. Even apart a while. And if that's not enough, bring me in your eyes. My world has colors I never knew. Love is all, I believe you'll feel it too. When we hug, my heart beats like me close to you. The feeling's deep and true. 哎呦，徐大壮啊，最近出勤率蛮低的哦，好像上次见面已经是半个月了吧？吃不吃茶叶蛋？请你吃。哎，不是，昨天晚上吃多了，现在还不消化。吃的什么呀？到现在还没消化。炸猪油年糕。哇，生活蛮有情调的嘛。那是，苏式特色嘛。哎呦，自己给自己炸年糕吃，行啊。还真不是自己。有故事啊。任玉给我做的。谁？任玉。他为什么给你炸年糕吃啊？你们两个怎么了？当事人给代理律师炸年糕，很奇怪吗？不奇怪吗？什么当事人？什么律师？什么当事人给律师炸年糕吃？得看是什么样的当事人和什么样的律师。什么样的？反正不能是自作多情的律师。毕竟招人喜欢，是种天赋。哎，把你包拿走吧。
上班去。你刚才是不是骂我了？但我好像又没有证据。什么时候才能更新啊？我的电子榨菜，你快回来呀！写小说哪有不卡文的？这次不一样，男主的原型就在身边，怎么可能若无其事的写下去啊？相信作者是清白的了，现在就是好奇，这本书真是作者的亲身经历吗？好奇加1。这事闹这么大，现实中的男主角知道了吗？这个点还在工作的人，都是这座城市的精英啊。许律师，我收到邮件了，这么晚还在忙我的案子，辛苦了。倒时差，顺便。还不睡的话，我们谈谈案子。好，视频吗？语音吧。许律师，不好意思啊，稍等一下，我下去拿个资料。嗯，好。许律师。嗯，我在呢。啊，那个，你那边下雨了吗？嗯，正在下着。那看来我们在同一片乌云下。嗯。许律师，我好了。好。那我们从第3段开始吧。啊，这一段是害怕打雷的女主被大雨困在了艺术馆，偶然间听到男主弹琴，有被安抚到的情节。在另外一本小说里并没有，所以需要拿出来讲吗？这2本小说里面，对于琴房的描写其实还挺相似的。琴房应该都长得差不多啊，你是不是忘了？忘了什么？哦，你是不是忘了把网换成 WiFi 了？你那边好像网不太好，我这边有点听不清。嗯，我已经换好了。啊，现在好了，能听清了。好，那我们继续。下一段里面，女主曾经当众拒绝过一个对她纠缠不清的男同学，让对方不要打扰自己学习。而男主也正是因为看见了这一幕呀，不想影响女主学习，所以才一直没跟女主表白。对，我看写诗人发表的内容里还没有写到男主不表白的原因，这一块应该没有撞梗吧？但是这个设定会有点不合理啊。啊？我编的不合理吗？可是高中生最大的烦恼就是学习了呀。除了这个，男主还有什么原因不表白呢？不是每个高中生都那么幸运。哦，是我说的太绝对了。那这个设定不会影响到诉讼吧？没关系，我就是提醒一下你，小说不是还得继续更新吗？所以早点理清思路，恢复更新，舆论才能往更好的方向去发展。
是啊。雨停了。下这么大的雨，早知道今天就不来喂猫了。是他吗？徐怀颂，你身上干净耀眼的少年气，晴朗了我少女时代所有的雨季。喂，爸。哎，好，我现在出去。我这的雨也停了。那我们继续吧。好。蓝月，许律师，不好意思啊，我昨天晚上不小心睡着了。你怎么没挂电话啊？那时候我应该也睡着了。哦，那
那我先挂了。什么声音啊？救护车。怎么会有救护车的声音呢？我在医院。什么声音啊？救护车。怎么会有救护车的声音呢？我在医院。徐律师，你怎么了？胃不太舒服，没什么大事。哦，那你好好休息，早日康复。你们俩怎么来了？哎呦，现在看着脸色好多了，还疼吗？不疼。啊，不疼，那喝点东西吧。哎，好，不太饿。你不饿也得吃点。哎，救护车音乐试听，徐律，你听这个干什么？没事儿，最近换了一下音乐风格。哦，哎呦，真新鲜哎！头一次听说换音乐风格能换到救护车警笛上去的。行啊，嫌自己生活太单调了，想找点刺激是吗？徐先生，有位姓阮的小姐来探望您。嗯，让她进来吧，谢谢啊。阮玉怎么知道的？哎呦，许怀松，许怀松，你这个老狐狸啊！我还以为你听警笛音乐是在这找刺激，原来你找女朋友呢。收了吧，你拿去吃就好。那我拿走了啊。嗯，好。我哪知道你中午没吃饭啊？你也没跟我说呀。什么叫我没跟你说呀？我不是给你发微信了吗？你发错了吧？我没收着啊。中午给我带碗粥。先去医院106病房。原来消息不是发给我的，那我现在是进去还是不进去啊？我现在就要喝粥。行行行，我现在给你买。哎呀，阮小姐啊！刘律师，你要买粥吗？哎，你怎么知道啊？快请进，快请进。阮小姐，你怎么过来了？许律师，你的粥。我发给刘茂了，怎么发给你了？实在不好意思，麻烦你。没关系。许律师，我不知道你生病了，不然的话，昨天真不应该跟你聊案件聊那么晚。啊，没关系。聊案子的时候可还没住进来呢。某人来医院的路上，一双眼睛光盯着网络信号，生怕语音断掉，还不敢开麦克风，生怕吵着人家睡觉。真是情到深处自然痴啊！许律师，你今天好些了吗？不好，老徐啊，你这个胃啊，真的要好好的养一养。你们知道吗？这胃啊是个情绪器官，这心情好的时候吧，胃就好。哎，阮小姐，你是作家，那这文笔肯定很好。没什么事儿就跟许律师多聊聊天儿，这样他心情好了，对于病情的恢复很有帮助啊。都是老毛病了，你别为难人家。哎，这怎么能是为难呢？不为难，反正我来都来了，今天也没什么别的事儿。你听听人家说的，啊，多通情达理。好，谢谢啊。这是个什么吃法啊？
这是苏式的特色，我们本地人都这么吃。许律师怎么知道我也是苏式人？了解过。你微信资料里有。哦。哎，阮小姐，你也是许律啊？许律师，你刚刚不是说你不聊了，啊，我们就先走了，律所还有事儿呢，啊，好，哎，哦，对了，许律，你凌晨3点发我的那封邮件，我刚刚才看见，我马上就把文件发你。凌晨3点，许怀颂不是说他也睡着了，所以才没挂断语音吗？你的意思凌晨3点，我在梦游？他的意思是做梦了吧？我给你发的吧？我给他发，我给他发。走了，假的。坐。啊，不对，茂哥，绝对是徐律发的邮件。哎呀，你跟了我这么多年了，怎么这点眼力劲儿还没有啊？你再想一想。这么说来，徐律的确一碰到阮小姐就很奇怪，就是她刚回来那天，她非要我演出戏，说张姐碰到麻烦了。后面我打电话问什么时候去接她，她莫名其妙跟我说没吃。这千年老狐狸。许律师，你吃完了？嗯，吃完了。好，谢谢啊。没事。那你好好休息，我就先回去了。那个反调色盘的文件我整理好，也给你带过来了。有空的话你可以看看。嗯，好，那辛苦你帮我拿一下。嗯。好，谢谢。人家阮玉炸年糕还包售后，看着对你挺上心的。要不趁机试探试探，说不定有戏呢。许律师，那我先走了。嗯，好。行，你好好休息。德娜，你的稿件好像一直都少了一个章节，第23章。许怀颂，阮玉，你要不要？要不要给我看看？不行。为什么不行？第23章是承上启下的章节，应该很重要吧？也没那么重要。重不重要？得我看了才知道。现在吗？现在，请坐。哦。许律师，我没有带原稿件。网站后台
应该有吧？他一个男律师，怎么连女性文学网的后台都清楚？徐律师，这个房间信号不太好，我回去以后再给你发吧。医院有无线网络，密码4个6，4个8。我已经给你发过去了，那我就先回去了。哎呦！徐律师，你怎么了？你是胃疼犯了吗？我去叫医生。没关系，没关系。最近用眼有点过度，眼睛疼。他好像是因为胃疼才进来的吧？正好眼睛不舒服，你帮我念一遍，谢谢。你说什么？写诗人那边的情节大概我还记得，你只要念一遍，我们确定没有任何问题，就可以结束这项工作。你是没问题了，到时候我的问题就大了。徐律师，不用了，我确认过的那张没有问题。越危险的地方，就是越安全的地方，反之也同样。你越是笃定没问题，就越有可能有问题。没事的，没事的，女主做的梦嘛，跟我有什么关系呢？不就是念一段这样子那样子的梦，一辈子很快就过去了。第23章，贺时迁，他算了，回头还是我自己看吧。好，我走了，徐律师，再见。哥，你在哪个病房？一会儿我和妈妈去看你。到了妈，别老吃糖芋，这么大了，牙线也得用。你让我陪你来看牙，这到哪儿了？哎呀妈，你看你来都来了，你就进去看看哥哥呗，他都生病了，正是需要家人陪伴的时候。我早跟你说过，我没有这个儿子，他不是我的家人。阿姨，你看看你，你别生气了，别这么说。要去你就自己去，撒谎。妈。哥，啊，我看看你，你怎么了呀？我看看，你脸色怎么那么惨白呀？好像病入膏肓了一样。你要是不会用成语，可以不说。怎么就你一个人？妈妈其实特别担心你，但是她这2天工作特别忙，没有时间过来，就叫我过来当特派员看看你的情况。徐律师，我东西忘拿了。哦，请进。这个漂亮姐姐谁呀？不关心你哥的死活，倒关心起漂亮姐姐来了。不好意思，谢谢啊。先走了。哎，
姐姐，姐姐，你好，我是这位很难搞的大帅哥的妹妹，我叫许怀诗。你好，我是许律师的客户。客户？哦，那你让我来猜猜，你该不会就是阮玉姐姐吧？你怎么知道？啊，我听我哥提起过你，他说他最近在给一个叫阮玉的作家姐姐打官司。我看姐姐这气质就是饱读诗书、满腹文采的文化人，一猜就猜到了。许律师居然还有你这么嘴甜的妹妹。哥，你反思一下，为什么人家用了竟然？我不是那个意思。没事，姐姐，我哥这个嘴，懂的都懂。许律师要是有你一半嘴甜，估计他接的案子还能再翻一倍。律师接案子靠的是办案能力，不是油嘴滑舌。我哥这个嘴甜不甜，能不能多接案子，我还真不知道，但是不至于单身到现在。他不是有女朋友吗？我看啊，就算铁树开花了，他都未必能找到女朋友。这都打了28年的。许怀诗，我提醒你啊，散播他人隐私可能会涉嫌侵犯公民的个人信息罪和侮辱罪。我怎么能叫散播呢？我跟好多人说的叫散播，我只跟阮玉姐姐一个人说了，阮玉姐姐又不会跟别人说的，对吧？当然了，我一定会替许律师保守这个秘密的。你还不赶快给你漂亮姐姐洗点水果当封口费，啊？好，不用麻烦了，我拿完东西就走了。这就走。不麻烦，正好我也要吃。要不这样吧，我去洗吧，我正好要洗这个饭盒。哎，姐姐你太客气了，我陪你一起吧。不要。关门。干嘛呀？一会儿出去了，千万别乱说话啊！哥，我肯定是帮你助攻的呀。你想呀，我刚才没几句话就立住了你单身的人设，万一阮玉姐姐误会你有女朋友，就算她真有想法，她也不敢进一步了呀。小孩子少管大人的事儿。我要是不管你，你打算磨蹭到什么时候？许大律师，为什么你和阮玉姐姐至今还停留在当事人和律师的关系？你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我当然知道了，因为他不知道我认出他了。错，是因为你和阮玉姐这么多年都没有见面了，你不确定她还喜不喜欢你，或者说她会不会喜欢真正的你，你没有把握，所以不敢轻举妄动，担心贸然行为会把她吓跑。这么说吧，你懂打官司不一定懂爱情，你懂爱情不一定懂女人。你懂女人不一定懂3x 的平方加 cos3x 平方等于1。你这么说就没意思了。一个高中还没毕业的学生在这教一个快30岁的我谈恋爱，你觉得这有意思吗？你可以小看你的对手，但是你不可以轻视任何一个00后。不跟你说，我要跟阮玉姐姐培养思想感去了。别乱说话啊！姐姐，我来帮你。不用了，我能行，别客气。那我来摘这个吧。姐姐，我哥刚才特地交代我，让我出来多干活，少说话，别叽叽喳喳的吵着你了。我哥是不是还挺细心的？你哥呀是细心过头了。其实我挺喜欢跟你聊天的。那你是更喜欢跟我聊天，还是跟我哥聊天？不太一样。我跟你聊天呢是开心，跟你哥聊天是放心。你哥跟我聊案子的时候特别专业。那除了专业呢，你对他有其他看法吗？看法？就是你们作家在写作的时候，不是喜欢写那个人设吗？就是他是一个什么样的人设？那要是放在小说里的话，
你哥应该是不食人间烟火的冷都男吧？好消息，我哥高冷人设没崩。姐姐，你这么漂亮，肯定有很多男生喜欢你吧？你有男朋友吗？还没有。那你喜欢什么类型的男生呀？男人。喜欢跟你一样嘴巴甜的。糟了，人设立过头了。不过，就算不立人设，我哥这嘴也只能叫毒，不能叫甜。那这岂不是直接出局了？妹妹，你今天从哪里过来啊？苏轼。你在苏轼念高中啊？对啊，我跟我哥当年一样，都是苏轼一中。姐姐，你委托我哥那个案子进展的怎么样了？快了，马上就开庭了。是有遇到什么困难吗？缺了一件原本计划中的任务，不过没什么影响。应该是我原本要向法院提供的买卖大纲的证据吧。唉，这事本来就是假的，我也造不出什么交易记录来，而且做伪证是违法的。姐姐，你放心，你有什么麻烦就找我哥，他很厉害的。我回来了，哥，你吃个苹果呗。啊，我不吃了，给你漂亮姐姐拿一个就好。姐姐你吃，谢谢。姐姐，咱俩加个微信呗。许幻师。好啊。姐姐，我扫你。那咱俩常联系哦。徐律师，那我就先不打扰了，你好好休息。谢谢你的封口费。也谢谢你的粥。行，那我走了。姐姐，拜拜，拜拜。慢走哦。许幻师。出去以后说什么？你不是不喜欢吃苹果吗？无论是大苹果还是小苹果，红苹果还是青苹果，你都不喜欢吃，因为你根本喜欢的就不是苹果。说人话。你不懂，哥，你要学习的东西还很多，没事儿，咱别着急，慢慢来啊。那我就先走了，拜拜。什么红苹果、青苹果？红苹果怎么了？啊？错，是因为你和阮玉洁这么多年都没有见面了，你不确定他还喜不喜欢你，或者说，他会不会喜欢真正的你，你没有把握，所以不敢轻举妄动，担心贸然行为会把他吓跑。喂，哥。是我。你出院了？出院了。有事儿想问问你啊。你今天在医院里说什么红苹果、青苹果什么的，什么意思啊？你这反射弧也是够长的了。不过亡羊补牢，为时不晚。成语不需要多说，说重点。
我今天问了阮玉姐姐喜欢什么类型的男生了，他怎么说？她说，他说有点累了。她说她喜欢嘴甜的。他说他喜欢嘴甜的。不过这里有一个亲情提示哈，我觉得你装高冷也不能装过头了。阮玉姐姐喜欢的可能是是什么？可乐。好，这样既高冷又嘴甜的。既高冷又嘴甜的，一个人可以既高冷又嘴甜吗？这个要求确实挺难为人的。不过，我有个优秀的模板可以给你参考。什么模板啊？小许恋爱课堂开课了，包教包会经济实惠，1对1辅导，只需要666。过去了。什么模板？说一下。你还记得我之前跟你要过一笔零花钱去看演唱会吗？记得呀。然后呢？我们家灿灿在舞台上的气质就是非常多变的。他在弹唱抒情歌的时候，既优雅又高冷。抒情歌。对，优雅、高冷。高冷，就这样。这样。这样。哎呀，怎么这么笨呢？你应该是什么样子嘛？就这样高冷。对。他在说唱，他在跳舞的时候，就是既霸气又酷炫。既霸气又酷炫。霸气，酷炫。霸气，酷炫。不对。不对。霸气，霸气，酷炫，酷炫。这个。哎，对，这个是这样，就是这样。你太牛了。还好吧。还有他跟粉丝见面的时候就非常的亲切，嘴巴又特别甜。你好帅！我应该怎么说才帅？嘴甜。嘴甜，嘴甜，嘴甜。今天发型不错哎。你好帅，就是这样。然后，我觉得你可以在网上搜索他的视频，好好的模仿一下人家。所以你刚刚说的到底是谁呀？哎呀，忘了给你介绍了，人家叫李时灿。李时灿。所以你的意思是，我给你的零花钱你都拿去给了这个人，现在你还让我去模仿他，讨你阮玉姐姐的欢心？没错，在模仿的同时，你还要记住6心法则，要有你的细心、耐心、忠心，让他感受到你的诚心和专心，从而看到你的真心。我看你是没有一点良心。看手机。你怎么把学费给撤回了？我不光这个学费撤回了，你下个月的生活费、下个月的生活费都给你撤回了。哎，不是你，莫名其妙。大家别八卦了，作者会把这个故事写出来，就说明已经跟现实里的男主没什么关系了。那不然怎么给男主取名叫贺时迁？这不就是庆贺时过境迁的意思吗？没有什么过不去，只是再也回不去。
出来喝酒吗？喝这么多了，你不要命了？啊？你昨天不是刚因为胃病住院了吗？没有什么过不去，只是再也回不去。你好，你是喝这酒给你毒哑了？哎，从我坐到这块儿你就开始这么闷头的喝，几点了？你有没有考虑过我这个作息正常的养生达人是不是会困啊？你还不了我走啊？哎呦，别喝了，你不聊我真走了啊？聊什么呀？聊你相亲对象了啊？哎呦，我大宝贝，你因为这事儿啊，我跟你说过多少回了？我跟阮玉那次相亲从开始就是结束了，没到5分钟，人家都成我客户了。你天天跟人家甜甜蜜蜜的，又炸年糕，又挎着大洋在打视频电话的啊，这关系怎么到我这儿只字不提了？提了有什么用？那你什么都不提，我怎么这帮你分析到底能不能有可能性啊？你们俩中间到底有什么隔阂呀？你就说呗，你这急死人呐！我要是说了，别惊到你下巴。哎呦，来，我听听，到底什么天崩地裂一样的故事，能惊掉一个30岁人的下巴？哎呦！照这么说，当初你还没等看清人家长什么样呢，你就喜欢了？那当初你怎么不直接表白试试呢？我们家当时的情况，你还不清楚吗？从楼里给我滚！一家子吃人血馒头的吸血鬼！说谁呢？老子他妈说的就是你，杀人犯的帮凶！那你现在怎么想啊？知道。其实我不怕他没东西，怕他动过去。明白。单恋不可怕，可怕的是，过了很多年以后，有人告诉你，其实你们俩本来可以在一起的。你知道在小说里边，男主角的名字叫后世谦。后，庆贺的意思。时迁，时过境迁，所以就是庆贺时过境迁的意思嘛。兄弟，咱这是现实生活，啊，不是拍电视剧的，不是这么简简单单的黑底白字一行，10年后就轻描淡写的就能划过去的。我也不相信阮玉现在对你就是一点喜欢都没有。但是你听说过一个词吗？假性喜欢。什么是假性喜欢？我给你讲一故事。我有一哥们儿，以前在上大学的时候，刚开学不久呢，他跟一姑娘就互相看对眼了。但是俩人谁都没有说破这件事儿，
直到快大学毕业了，才听别人说，哦，原来这姑娘也喜欢他。然后呢？后来我这朋友就疯狂的追这女生啊，俩人就好上了。但是好上了之后，他就发现了不对劲儿，因为俩人根本对对方谁都不了解，他们俩在互相看对上眼儿的时候，完全就是陷入到自己的脑子的那种对对方的幻想当中了，这就叫假性喜欢。后来我的这个朋友呢，就跟我说他在疯狂追这个姑娘的时候，完全就是陷入到一个遗憾和执念的那个漩涡当中，上头了啊！他就想着，如果我现在不追的话，再错过太可惜了。等他冷静之后分手了，他也后悔，他当初不够理智，因为本来双方在对方心里都留下了一种很完美的样子，他这一个不冷静，就把所有的美好全部撕碎了。所以兄弟，我想提醒你，有些时候有遗憾未必是坏事，你抓住了，他也有可能会后悔嘛，是不是？凡事先考虑清楚了，再行动。行动。行动。我说这么多就听见俩字儿：行动。喂，上哪儿去了？穿上。回公寓了？去他家。去阮玉家？你干嘛？我不是刚跟你说过冷静，别冲动嘛！你干嘛？你要表白去啊？挂我电话。照这么说，当初你还没等看清人家长什么样，你就喜欢了？老板，银河帝国第3期到了没？哎呦，姑娘，你来晚了。啊？就一本刚被借走。啊？就里边那个帅哥借的。看校服，好像也是你们学校的吧？嗯。要不，你跟他商量商量？不过他好像在睡觉。还是算了吧，等他看完了以后，我再看。也行。天气这么好的周末午后，能看着自己喜欢的漫画书睡觉，太舒服了。人生嘛，就该反复活在这些美好的瞬间里。是。我现在面临着方方面面的压力，哎，你懂不懂啊你？我是不懂。我是弄不懂啊！我们一家人好好的日子，你不愿意过，你为什么一定要接这个案子呢？这是我的工作，我是个律师。整个苏市就只有你一个律师吗？别人都不接的案子，你非要接。哎呀，你能不能理解理解我呀？我好理解，如果这些美好的瞬间都被痛苦淹没了，我将继续寻找，就算这无尽的星辰令我的寻找希望渺茫，就算我将单枪匹马，银河帝国这句话送给你，一起看漫画的陌生朋友。人生嘛，
有光鲜亮丽、自由快活的时候，也有深陷沼泽、迷惘无助的时候。如果被淹没了，就继续寻找和创造美好的瞬间吧。加油！加油！徐怀松，你可以的。哎，你看那边，花种真来啦！你好，你好，请问您是阮女士吗？对。你好，我是咱们小区的物业经理。是这样的，今天凌晨呢，有一名醉汉在您家楼下出没，他没有骚扰到您吧？醉汉，骚扰？没有哎。啊，那就好。咱们夜间呀，务必要锁好门窗，注意安全。嗯。后面呢，我们也会加强这个小区的保安巡逻。如果有什么事情，可以第一时间给我们打电话。那不打扰了。您稍等一下。请问那个醉汉现在找到了吗？昨晚就已经被带走了。那就好。这个说起来也怪瘆人的。那名醉汉呢，就在您家楼下，对着那棵树，来来回回的，一会儿说话，一会儿唱歌跳舞。这是什么变态行径啊？你吃菜，不必刻意。哇，李时灿现在已经这么好了吗？哪个狂热的男粉大半夜追星？难道就是那时候？那李时灿的粉丝干嘛到我家楼下来追星啊？那谢谢您了。那不打扰，告辞了。辛苦。汉，你啥的？深夜清吧陪人买醉，没什么特别的感受，就一个字：数。横折，横，竖撇点，横。困。刘律师还挺幽默。两位律师，请教你们一个问题：你们知不知道对付不法分子的办法？如果半夜有醉汉来骚扰的话，应该怎么应对？什么事儿这么开心，猫哥？这事儿你别问我，你得问当事人，你宋哥呀。说现在咱们律所这么闲啊，法律咨询业务一点都没有吗？如果是这样对吧？咱们实习律师可以不要了。有哥，我今天10几个单子呢，我去忙了。张姐，我闲，不然你跟我讲讲。你怎么闲呢？一天这么多家暴案，然后还有那些工地上的纠纷，我这点小事儿，不浪费你的时间了，我先回了。哎，多小的事儿啊！你这么一说，我就更感兴趣了。张姐，感兴趣啊？我给你看啊。你看这个视频里边的男子，跟我们许律有没有那么7分相似之处？加油！加油！徐海松，你可以的。
还是要理智一点。理智，对，人数很重要，我们不能打没有准备的仗，所以要仔细想想那几个关键词：优雅、优雅、高冷，对，高冷他喜欢，高冷，高冷。除了高冷之外，还有一个。唱跳，李时灿，唱跳，还能有多难？还能有多难？我就不信李时灿唱跳我不行。李时灿，我也可以。物业吗？我刚刚这鞋啊，发现咱楼下来一个喝大的，他正在那发神经呢，你们赶紧过来啊！啊，抓紧时间啊！优雅，高冷。唱跳，我可以。阮玉，我来了。哎，去哪儿？哎，还问什么问呢？赶快拖走吧！哎，不是，哎，什么意思？哎，不是，哎，这不，哎呀，不像7分。那怎么着也得有5分吧？最多2分。3分，3分总有了吧？我看得有10分。跳得不错呀，不出道可惜了。可惜了，张姐都说可惜了。阮玉，阮玉，我已经跟我比较熟悉的警官打听过了。昨天晚上你们小区的那个男子呢，就是一个失恋的伤心人，啊，因为酒喝多了，把脑子给喝坏了。警察叔叔呢也给予了批评和教育，这个你可以放心啊。他现在应该已经洗心革面了吧？放心啊，不会有别的事儿了。哎呀，哎，你也真够背的啊！你刚要摁，就被物业给摁那儿了，可惜了。不是可惜了，是幸亏。咋的呢？在许律师这儿啊，情场如法庭，要杜绝一切不合时宜的冒进，不到一锤定音的时候就不能着急落锤。但这个情场呢，毕竟不是法庭，法庭讲的是证据，情场讲的是拉锯。任何一段感情都是一场拉锯战，情场如战场。走喽，到工地蹲人去喽。收脚了。对，徐局，我也多说一句啊，我觉得这真的谈恋爱这事儿，你千万不能像打官司那样，你要非要万事俱备，一击必中才出手，那对象不是被别人抢走吗？是。你还不走吗？啊，好行，我多嘴，我接着去忙吧，兄弟，拜拜。他真的是越来越可爱了。一击必中。他现在应该已经洗心革面了吧？放心啊，不会有别的事儿了。没有什么过不去，只是再也回不去。这么酸的话，我什么时候使滑顶了赞啊？反调色盘可以定稿了，背诉工作到这里基本就已经完成了。
子忙了这么久，辛苦了。今天如果方便的话，我请2位吃个饭吧。看来阮玉一切正常，没有看到你那精彩的视频呢。行啊，吃个粤菜吧。这家店可以吗？许律师大病初愈，这家比较清淡。阮玉要是知道大病初愈的许丹律师昨天晚上是怎么折腾的，阮玉，对不住啊，晚上我有一个相亲，就不过去了。你和许律师好好吃吧。问他怎么样？够仗义吧？真相亲还是假相亲啊？当然是真的了。咱俩各自努力，顶峰相见，最好是啊。我劝你一句吧，晚上跟阮玉吃饭呢，就别喝酒了。喝完酒，有些人的这个酒品呢，少了刘律师，怎么感觉怪怪的？豉汁肥肠，这也不像高等人士吃的东西啊。脆皮烧鸭，他刚刚出院，应该吃不了这么油腻的吧？不过这个烧鸭看起来好好吃哦。皮蛋瘦肉粥，皮蛋不行，腌的伤胃。手抓扇子，手抓不行，吃相不文雅。牛肉也不行，太不容易消化了。蒜蓉不行，味道太大。海鲜也不行吧？万一他胃里要是有炎症呢？掌中宝不行，吃起来太吵了。点好了。点了半天，2个人就点了2碗粥啊！男人嘛，实帅抵不了一抠，脸帅又不能当饭吃。许律师，你不用替我省钱的，咱们可以再多点一些。够吃。最近还有史军再来骚扰你吗？没有了。自从上次发律师函以后，就消停多了。那你最近会经常看网友评论吗？偶尔吧。我现在心态好了很多，许律师不用担心。哦。一般大家都觉得，在网络上点个赞、回复个评论没什么，但是涉及到官司，这些行为还是会代表当事人的某些立场。我还真手滑点了个赞，不过马上就取消了，这也会影响官司吗？点了什么？开庭在即，不能节外生枝。不过跟案子也没有什么关系，就是一些伤春悲秋的言论。那既然这样，为什么取消啊？因为那句话说什么再也回不去了，我觉得有点太矫情了。我虽然也是写言情小说的，但也接受不了这种风格的文艺。那就好。你说什么，许律师？我说，那就好好喝粥吧。不是你先跟我闲聊的吗？不好意思啊，许律师。哎，阮玉，你看那天那个喝醉酒的男人，哎呦，太滑稽了。
醉汉怎么看起来有点像？醉汉？像我？不是，就是身形看起来有点像。徐律师，你这么自律的人，怎么可能喝这么多酒？就算喝了酒，也不可能是这样的酒品吧？这视频画质还挺糊，不能因为穿的是西服，就随意指认是谁。另外，给你一个建议啊，回去之后可以告诉你们物业，让他们加强一下小区治安的管理。这个人应该就是李时灿的粉丝吧？我看他跳的，像是李时灿的舞。不过真是有点滑稽。先吃吧，粥凉了。李时灿就跳得很好啊。术业有专攻嘛，他毕竟是专业的唱跳歌手。徐律师，你也认识李时灿？这话应该我问你吧。大明星谁不认识？但是能跟大明星坐在同一个屋檐下，同一张沙发上，关系不浅吧？你说上次啊，我跟李时灿在他成名之前就认识了，我们是大学校友。不止吧？你们还是同乡，不是吗？我记得李时灿好像也是苏市人嘛。是。高中就认识啊？那倒不是，他是苏市2中的，我是。那你是苏市几中的？对不起，徐律师。没关系。我来，不好意思啊，没事。好，谢谢。许律师先吃吧，粥要凉了。那你可要好好感谢那位壮烈牺牲的水啊！你还笑？你说这许怀颂常年在国外的人，他怎么连李时灿是苏市人这种事儿他都知道？这李时灿现在是不是有点太红了？这也不能怪人家李时灿，那毕竟你主动 Q 了他嘛。不过我总感觉，许怀颂对李时灿好像有点意见。我知道了，肯定是因为上次你跟他那个误会，人家许怀颂不都报警了吗？也是。不过跟许怀颂聊天啊，到处都是坑，一坑未平一坑又起的。我以后还是得少单独跟他见面，不然我感觉我迟早都要露馅。哎呀，要我说呀，你呢，与其像现在这么心惊胆战，不如勇敢一把，直接摊牌。你心里要真不在意许怀颂了，就让往事随风，换你现在心态轻松。OK？ 这跟在不在意许怀颂完全是两码事儿。我那是不想撕下我青春期的遮羞布，让它那么赤裸裸地暴露在阳光底下，太羞耻了。我回来了！哎呀，女儿回来啦！哎呀，给它关了，哎。今天做什么好吃的吗？明天不是冬至到了吗？是不是？裹点冬至团，你喜欢吃的。太好了！那我要配那个桂花冬酿酒来喝。没问题。
题，妈懂了啊。我洗手要帮你了吗？哎呦，别闹了，你帮什么忙呀？碍手碍脚的，是不是啊？给我积极性。哎，妈妈，我爸呢？你爸刚才还在这儿呢。玉回来了。哎呀，今天有口福了。妈妈辛苦了。走，咱们到院子里晒晒太阳。妈妈，我先跳去了。真走了，你们两个就不管我了。太舒服了，这天气。最近跟小刘联系了吗？又提。上回我就跟您说了，我跟他不合适。不是爸爸说你，律师这职业挺好的，万一哪天你碰到麻烦，他还能替你出头。爸，您就这么盼着自己女儿碰上麻烦事儿啊？哎，你这孩子，怎么听不出你爸好赖话呢？就是。哎，对了，玉玉，我跟你妈商量着，这2天想回趟苏市。那可不行啊，这2天总是刮风下雨的，也就今天是个难得的大晴天。您这到时候来来回回的跑，又要犯风湿病了。这房子虽然很多年没住了，但是冬至还是要回去扫扫尘的。对，正好你妈也总惦记着，想趁机回去看看。那行啊，我陪我妈回去，您啊就在家歇着，这样我也好跟妈妈一起过过2人世界。你这孩子啊，真的是这么大个人了，这不跟男朋友2人世界，跟妈妈2人什么世界呀？对呀。行，哎，那我也只能不得已而为之。那我就是心向往之。那我也只能是听之任之。好，好。行了，你俩甜蜜会儿。天气也太好了吧！要不跟小刘打个招呼？这年轻人呐，就得多接触、多来往，才有继续往后发展的可能。你忘了咱俩年轻那会儿？你这女儿啊，她但凡能有你半分功力，我至于操这个心心？随谁啊？嘿，随我吗？哟，哎呀，我曲阿姨给我发消息了，真是心里还惦记着我，这么好的事儿，都想着我。这好像是有的人被诉了之后，也好长时间没见着阮玉了，也是，没什么机会见。你这不像我，你看，人家都主动约我。哎呀，这最近我这脖子可紧了。哎呀，可能是工作太累了。累着你了。哎，对对对，就这儿，再使点劲儿。哎呀，给你吧。哎呦，手法还行啊。小刘啊，上次你说你经常去苏市出差，不知道你最近有没有计划？可以顺路送我和阿玉去老房子收拾些东西吧。如果打扰了，不必强求啊。下次有时间到阿姨这里来吃饭。这样吧，这件事情呢，就全权的交给你负责。你随便回什么都行。你直接跟阿姨说我没时间，或者你直接跟她说我跟她女儿性格不合，水火不容啊。为了兄弟的幸福嘛，我损失一点人设没什么关系的。还有件事儿，咱公司旁边的那个婚介所呢，下个月到期了。我想的是什么呢？咱把它租下来，正好扩建一下咱们律所的这个规模，大敞亮。荣幸之至，明天正好我去办案，明天晚上交给我安排。明天晚上我有约会。上次婚介所介绍的啊，你确定一个连房租都负担不起的婚介所能负担得起你下半辈子的幸福？房租靠金钱支撑，爱情不是。
明天白天耽误不了你太多时间，当然也不会耽误你晚上的幸福。怪不得让我不用买高铁票，早知道是这个顺风车。不好意思啊，刘律师，麻烦你了。这有什么麻烦的？顺路嘛。你是真的要去苏氏办案子吗？对，走访。有一个当事人的老同学，恰巧也在苏氏。连老同学都要走访，真是怪辛苦的。可不是嘛，有的时候这当事人啊，特别难缠。哦，对了，阮月，我看你给我发你们老家的定位，哎，跟许怀颂的外婆家离着很近。许怀颂，我妈带过许怀颂半年的语文，她不会还能记起来吧？那岂不是要穿帮？是吗？这么巧啊！哎妈，我们到了以后，你要不要去吃那个？哎，许怀颂这名字怎么听起来这么熟？一点都想不起来了。没事，阿姨，想不起来咱不想了，不是什么重要人，您记住我就行。记得你。哎，你说这是不是啊？这人上了年纪之后就是不一样啊！以前的小巷子里边那七七八八小孩，我都记得清清楚楚，还有之前教过的学生。哎呦，现在真的是好多都想不起来喽。没事妈，我现在记性也不太好。看，少打点电脑吧你啊！你们俩继续聊，继续聊。我跟你说啊，他们母女俩我都已经安全的送到了，你放心吧。顺便，我再给你透露个情报吧。刚在车上的时候，我听全阿姨说，她今天要回去和老同事们聚一聚，不知道阮玉会不会回学校看一看，你自己斟酌，好吧？留事僚机，使命必达呀！妈妈，下雨了啊！哦，哎呦，你看看是不是年纪轻轻的，在电脑上一坐嘛坐一天，稍微动一下就腰酸背疼，怎么？齐老八是跟你妈一样啊？虚心接受领导的批评，回去加强锻炼。你看看，这看一眼啊，少一眼。这些花花草草的老宅子啊，妈是真舍不得。想当年，我和你爸就是在这结的婚。你呀，小的时候就在这里到处玩闹来着，还记不记得？我喜欢去那儿。门口还有2条狗追你，记不记得？说起来，那时候你外公外婆还在呢。妈，我们家人心里的回忆都还在这呢。哎，说起来，以后来的机会越来越少喽。怎么会？现在交通这么便利，等我回杭市考个驾照，以后你跟我爸爸想回来，我随时可以带你们回来的。你一个人开车多累啊！要我说起来，要是我女婿来开，那是最好不过的了。妈，你怎么3句话不离这事儿？刚才在车上我不方便说，人刘律师已经有了新的相亲对象了，所以以后你们少私下去麻烦他。哎呦，那真的假的？这我看小刘律师他挺积极的，妈妈还以为这……哎呦，您都跟人开口了，人刘律师呢也是个热心肠的人，怎么好意思说不呢？哎，那多不好意思啊！行，没事，小刘不合适，还有别人合适，妈再给你挑挑啊。好，您呢慢慢挑女婿，我先进去挑瓶水喝吧。去吧啊。哎，妈再看2眼。好，妈妈。老板。哎，你要什么？酱油。哦，在那儿。老板，这2瓶酱油哪个更适合炒菜啊？哦，阮老师家吧？嗯。你爸妈炒菜都用它，你看这个也可以的。那当蘸料的话，哪个会更好吃一点？当蘸料的话，我看一下。哦，这个比较可以。只能当蘸料吗？可以做凉拌菜吗？可以啊，这2个都可以凉拌呀。哦，
那这两瓶酱油哪个性价比更高？炒菜的话，哪个不粘锅啊？哦，那我再给你选选啊。好好好。终于看我了，但他的眼神怎么像在看傻子啊？10年，什么都变了。买好了吗？买好了。老板，我要这个。来了，妈妈。耶！天怎么还晴啦？南方天不就这样吗？一会儿下一会儿停的。哎，中午要到了，咱们找个地方吃饭去吧。好啊。你想吃什么？听你的，我都可以。哎呦，这样说起来，哎，突然想吃学校食堂的那个菜了哦。大中午的去学校食堂，不得给许怀师壮个正着吗？妈，我们去吃那个老周牛排档吧，我好馋那口。你刚才不说随便吗？这不说不要紧啊，一说我就特别想吃那个学校食堂的那个狮子头，可好吃了。正好顺便跟郭老师啊、李老师是吧叙叙旧。这越想越高兴，就这么决定了啊！走，小馋猫气得果冻粉啊！走，吃食堂，伞带着，一会儿说不定还要下雨呢啊！是的，是的，走。唉，年轻真好。以前啊，总嫌着校服不够好看，现在想穿都没机会了。哎，那你都不年轻了，妈妈怎么办？哎呀妈，年轻年轻，咱俩都年轻。哎妈，要不这样，我现在呢去找他们借2条校服，咱俩换上，说不定一会儿就有人来问，同学，艺术馆怎么走呀？哎，妈妈怎么教你的啊？巧舌如簧，言之后已，说得好。阿姨，我要3个鸡腿。哟，好，饿了。阿姨那个小蔡师傅还在食堂上班吗？哪个小蔡？就是以前在食堂更新菜谱的小蔡师傅。没印象。朱阿姨啊，哎呀，我徐老师呀，哎，再打2个蔬菜。好。来都来了，那些年没吃够的鸡腿，今天全都补回来。好吃哦。香不香？怀师，我们先走啦。哎，哥，在这儿呢。怎么啦？妈，你多吃点，你吃胖点好看。刚才不又说自己要吃3个鸡腿，肚子饿了，现在就胃口不好了。妈妈一个人怎么吃得掉3个了？许怀颂怎么也在啊？上次才逃掉他的死亡提问，这回被他看到我坐在一中食堂吃饭，对面还坐着教过他的语文老师，他肯定要知道我是一中的了。到时候他再问我哪届哪班的，回忆起一些不该回忆的。这说起来啊，妈妈年轻的时候，你爸爸就说我像薛宝钗。一会儿我把修改意见发给你啊。好，先挂了。哥，你怎么突然回来了？想回就回喽。咱今天晚上去吃冬至的第1顿火锅怎么样？今天？没空。我不信，明明现在就有空，还看我吃饭呢。谁说我是来看你的？难不成你在一中还有第2个妹妹？别东张西望啊，专心吃饭。很好吃的吃品。我先走了。哥，你又走了？吃完了自己回教室好好休息啊。你等我一下。阿玉啊，一会儿我去看看李老师他们，你自己逛逛去吧。
师啊。那我吃一个算了。你看那吃饭，你想吃不就吃嘛？我就知道你忍不住。家里，冲我！喂，来，防！走点，快点！12月21日，冬至，天气晴。防的！今天回了苏氏一中。哎，小心！哎，你没事吧，姐姐？没事儿。没打扰到你写东西吧？没有，就写个日记，没什么打扰的。这年代还有人手写日记啊？随手记录生活嘛。这么文艺啊？你该不是个作家吧？我算是个写手吧。写什么的？言情小说。那你应该很会谈恋爱吧？你现在这么重要的时候，不想着好好学习，想着谈恋爱啊？那些大人不让我们谈恋爱，是因为怕影响我们学习成绩。我的成绩已经没有下降的空间了。你这话说的还挺通透的。哦。心态好跟学习好总得占一样吧？要是2样都不占，得多难受啊！所以你喜欢那个人喜欢你吗？喜欢一个人应该怎么做吗？我可以告诉你怎么学好语文。我当年语文成绩可是很不错的，怎么样？这些大人没劲儿。哎，你叫什么名字啊？赵一，车是一，不是铁。毕业的时候，跟他告白吧，一定要跟他告白。刘律师，哎，阮月啊，不好意思啊，我这边有一个情况，下午走访的时候碰到2个特别重要的客户，晚上我要送他们回杭市，所以我可能就……没关系，我买2张高铁的票，直接回去就行。哎，别，你先别订高铁，我车上啊，其实还有一个空位，其实也够阿姨坐啊，跟我回去呢也能舒服一点，好吧？就你回去的时候自己注意安全，好吗？行，那谢谢你了，刘律师。没事，那就这样啊，哎，拜拜，拜拜。哎，不好意思啊，刘律师，哎，这怎么好意思麻烦你呢？我们自己坐车回杭市就行。哦，不用，没事，不麻烦。而且我领导都已经嘱咐过了，你们2位啊，必须得跟我车回去。这行。老板，骨折是打几折啊？哎呦，你可来了！你再不来啊，那些好货我是真给你留不住了，啊！您这么等着我，该不会是除了我，没有人要买吧？那怎么会啊？咱们这里开这么多年，你也知道啊。喏，前段时间那个小伙子还来过。哪个呀？
就那个，哦对，当年和你抢银河帝国那小子，记得吧？谁呀？记不住了。行，那你先看书，行吗？一会儿再聊。行啊，您忙，老板。好好。看看有什么要买的。2013年6月，正好是我准高3的那个月。老板，这本一起要。哎，好，拿。赵毅，能走吗？啊，你们先去吧。行，走。哎，你叫什么名字啊？都到这个班了，害我担心一整个假期。思雨她也选的实力证，但她没跟咱俩一个班，还被分5班去了。那我们不能一起了？我也不知道为啥。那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长处和短处，我就不随大流，我志不在五花生，我要选日历。不过也还好，咱们俩现在是前后桌。那我也可以去找他玩。哎，今天晚上你打算吃啥？同学们好啊，都坐好了啊。语文课代表华山，来，我们点个名，互相都认一下。老师好。陈燕，到。王浩林，到。赵铁，赵铁，赵铁。同学，你语文课代表你不识字啊？那是铁吗？那是叶，车是叶。怎么着？不允许语文课代表近视眼呀？嘿，想什么呢，赵铁？魂儿丢了。赵毅，赵大。你知不知道，就因为你，我这名字被叫了快1年了，现在亡羊补牢，完了。干嘛去啊？我着急学习不行吗？哎呀，你听听你在说什么呀？我才不信呢！老板，我走了。哦，好。阿玉，妈妈已经坐上小刘的车了啊，你自己注意安全，随时报平安。嗯。